好，继续我们就把镜头呢转到世博会上的台湾馆。这几天呢人潮虽然没有中国馆那么多，不过呢同样吸引了不少的中国观光客。尤其呢馆内利用100万盏的 LED 灯模拟了天灯冉冉上升的高科技，更让中国观光客非常的赞叹还有佩服。轻轻一按，天灯就由下往上飘，不用到台湾也可以体验到放天灯的乐趣。上海世博台湾馆利用100万盏 LED 灯模拟天灯，也将花莲玫瑰石和日月潭的潭水运送来上海，打造成简单大方的点灯水台，让中国观光客惊叹连连。昨天我来的时候就没有预约到，所以我今天上午5点钟起床了，然后就来一个冲进来就预约台湾馆。我们作为大陆的人，我们来这个大陆参观的一个主要的愿望就到台湾馆去看一看，因为大家不是都具备条件到台湾去的。鲍先生一家人第一天来世博，第一个就是来看台湾馆，而远从内蒙古来的肖先生也是。没有机会去台湾本地去看的话，能从这看看也很不错。会预约很难预约吗？啊，很难预约，我们等了有将近2个小时，可能一个半小时差不多有。在台湾馆，除了现场演奏可以欣赏之外，服务人员还会奉上一杯热乎乎的台湾茶。请喝茶，这是台湾阿里山的高山茶。喝完茶杯还可以带走留作纪念。虽然台湾馆人潮没有隔壁的中国馆多，但每天早上参观券早就预约光了。我们每天发4000张预约券，预约券发的话，他领到预约券才能进来排队，没有领到预约券的人就不能过来排队。所以说我们4000个完全是爆满。台湾馆、香港馆和澳门馆都在中国馆附近，但台湾馆不像香港馆和澳门馆一样紧邻中国，而是隔着一座天桥，听着也令人联想到台湾海峡。上海世博园区在地理位置的设计上似乎也充满政治味。记者林信、谢启文，上海报道。